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健康营养餐。近期有网友反映说，天气凉了，家里的小孩会出现咳嗽了，有没有治疗咳嗽的美食？其实我就想跟你说，一定要分清楚你家的小孩是热咳还是寒咳。热咳的主要症状就是痰发黄、喉咙干疼干痒、口干口苦；寒咳的主要症状它是痰发白透明状，喉咙不干不痒，口不干不苦。今天我就教大家做一道菜，就是盐蒸橙子。橙子为性凉，润肺止咳化痰，它适合于热咳。今天我教大家做一下盐蒸橙子。首先我们把这个橙子给它洗干净，表皮儿一定要清洗干净，然后用淡盐水泡5分钟。现在我们把这个橙子的上部分给切开，给它放到这个碗里，蒸的时候不会倒。盐蒸橙子为什么要放盐？盐有助于消炎的作用，而且盐不适宜放的太多，就放一点就可以。放到上面抹均匀，找只筷子在橙子上扎几个洞，待会儿蒸的时候盐容易漏下去，蒸得更均匀。锅中水烧开上气儿，盖上橙子盖，加锅盖，中火蒸10分钟。蒸了10分钟之后，现在咱打开锅。现在这个橙子就蒸好了，然后就可以吃了。